对，他就是赤牛。哦，那可多变了。对，第二天都没吃饭。师傅最后成了李大为的另外一个父亲。他赵继伟老演的跟个手机包似的，一脱衣服那就是肌肉男啊。哎哥，我就是还您钱，您上周借我的。谢谢。只有自己发了朋友圈之后，粉丝欣赏，真有意思。年纪大了，这个哎，这个梗挺好，这个梗我很喜欢。扣钱。神剧亮了的观众们，大家好，我是张若昀。这次在剧中饰演了一个特别勇敢的见习民警。当初拿到剧本，李大为这个角色有什么特别吸引你的地方吗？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有能量的人，他是一个很能感染别人的人。而且我觉得尤其是在基层民警这样的一个工作环境下，其实大家每天都很疲惫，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这样的年轻人不断的点燃大家的斗志。他这个人其实很热心肠，什么都想管，有些方面不是那么靠谱，嘴上话又多，总爱抱怨，但是呢每次有什么困难他又冲在前面。剧中的发型是为了更贴合角色憨憨的气质吗？那个发型是丁黑导演设计的，他点名要那个发型。我自己之前没尝试过，但是做完了之后就觉得确实给人物的气质是有一个提升。起初作为发头加入的李大为会有些自卑吗？还是他就是个社牛呀？对，他就是社牛。正常来说这个是应该是有自卑感的，可是他选中了偏偏就是最不可能有这种情绪的人啊。入组前有提前培训和实习，有没有什么意外的收获呢？其实就是跟当地的民警一直在交流，还有一些警察学校的教官主要教我们一些正确的手势跟动作，还有告诉我们什么情况允许可以做什么，然后不允许做什么。当时会不停地问他们问题嘛，就比方说对待不同性质的嫌疑人可能采取的手段或者是方式都会有所差别，然后也是了解了他们工作的一些日常。其实大家觉得民警是一个体力活，另外一方面其实他们需要说大量的话，因为还有很多的劝解工作，然后邻里矛盾、社区矛盾，然后包括像普法，其实他们每天要跟各种各样的人说很多的话，有的时候真的说哑了，经常说的口干舌燥的，所以很多也会自己随身带着水壶到处接水喝。我就注意到这个细节啊，就是其实当警察是很费嗓子的。如果对比你在开拍前后，你对民警这个身份有没有什么看法上的变化呀？相比我们日常生活中来说啊，大家其实接触民警的次数不会那么多，要么你有可能遇到一些事件你需要请民警来帮忙，我们只是在这几次见面中短短的瞥见了他们工作的一部分。可是对于他们来说，他们要接触的是整个社会附近这个社区里面的百态，尤其是对于李大为这个人来说，他自己入警的第一天说，哎，警察不就是和平社会里边的英雄主义嘛。对，但是真当你有什么事儿去找他办的时候，你自己可能也没多大事儿，但是你必须得找他帮忙，所以英雄主义的那一面在他们的工作里面只占据了那么一点点，更多的是这些大量的琐碎也好，复杂也好，大量的是这些工作。所以这次拍完了之后，我们的剧里面也有很多这样的情节，调解各种各样的矛盾，而且你知道有的时候有些矛盾是没法调解的，对吧？所以呢警察在里面怎么办？他其实这个社会的执法者也是一个润滑剂嘛，就是我们需要一个机关来维持我们社会的运转。你认为李大为的成长过程中对他影响最大的人是谁呀？我觉得应该是他父母亲。我觉得就人物关系上来说，他妈妈是给他这种乐天派的性格形成了最主要的原因，因为他有一个特别伟大的单身妈妈，由我们敬爱的徐丽老师二次扮演我妈，然后对这次合作也特别开心。另外一个人就是他的父亲，他的父亲就是他，尽管一直在闹各种矛盾，但是其实他自己没有意识到，他也从父亲那儿继承了很多影响。我看剧中妈妈出现的第一场戏，你狼吞虎咽的吃饭，这场戏你当时拍了几遍？哦，那可多遍了，因为丁导的镜头特别全，机位也多，七八遍了，第二天都没吃饭。李大为职场生涯中影响最大的是谁呢？入职之后对他影响最大的肯定是师傅。师傅最后成了李大为的另外一个父亲。师徒如父子，我就是你爸。而且两个人都各自是在亲情上有遗憾的，一个找到了另外一个父亲，然后陈星诚找到了另外一个孩子。如果用几个词来形容你和师傅关系的不同阶段，你会怎么形容呢？一开始是互相看不顺眼，他也不想当他徒弟，他也不想当他师傅。中间是就是一起并肩战斗，和理解了师傅的苦衷，或者是感受到了师傅的热血，然后解决对方的问题，解决自己的问题，最后是情同父子。那你
觉得李大为在成长阶段有怎样的变化吗？这个戏里边特别棒的，他写了好多的就是对照组的关系，就可能李大为在处理一个案件的时候，他面对的是别人家的父子关系或者别人家的邻里矛盾，他在处理的时候，他作为年轻人会有各种毛躁不成熟，有的时候可能一不小心说错话来激化人家矛盾，他自己也会有想放弃的时候。但反过来对照的时候，我们就看到这些年轻人他自己的家庭，他自己的身边也在出现问题，所以我觉得他也是通过自己身边出现的各种问题来理解了就是为什么人间百态会有各种各样的矛盾，然后他不断在变得更有耐心嘛，更能换位思考。其实这就是一个基层民警成长的过程嘛。可能年轻人原来的眼中都是只有自己的，但是你有的时候一些两难的问题真的让你去处理了，你才会发现啊，原来没有那么好的办法。你有时候多听听师傅的，中年人也有他的智慧。看到这会觉得警察这个职业在心理和生理上都有很大的考验，你觉得是什么在支撑他们坚持下去呢？觉得是责任感。我们每一个人首先都是一个活生生的人，他有他好的一面，也有他矛盾的一面，然后也有他自己脆弱的一面。但是警察这个职业就在于说，你一旦从事了他，你以这个身份出去面对众生的时候，不管你有什么脆弱的地方，你都要有责任让别人信任，因为他是代表的一个国家机关，然后他又是最一线的，他要跟社会的各种角落去接触，直面各个阶层的问题，面临的矛盾和发生的情况是完全不一样的。但是他在那儿，他代表了这个公安这个群体，大家会觉得说这是一个公权力的代表到这儿了，那你自然就是应该什么都能解决的。但是你说一个基层民警，他就是有他解决不了的问题，对吧？这个就是说，这是最难的，也是我理解的说可能。是责任感会让他们坚持走下去。其实这个就是这部剧想探讨的最大的命题。那么一批年轻人和那么一批中年人，就他们一开始想从事警察的原因可能各有各样，但是他们从事这个职业之后，一定发现他跟自己想象的不一样。那么就来了第二个问题，是什么让他们坚持下去，就是终身的爱上这个职业？那可能就是警察荣誉这个片名的意义。我觉得这部片子里面在一步一步的揭示什么叫警察的荣誉。你觉得在警匪剧特别多的今天，警察荣誉会是个特殊的存在吗？我觉得算是吧。我在拍这部戏之前，就是看了好几个关于基层派出所的纪录片。其实巧的是，前几年我在第一次拍跟公安题材有关的时候，就有幻想过说什么时候会出现这样一部剧，我们来表达这些内容。因为你在拍别的跟警察有关的戏的时候，你自然也会跟警察接触，你接触的时候你也会听他们聊各种各样的日常生活的细节，这些就是演员最感兴趣的东西。但可能有的剧它重点不在那儿，对吧？它也没有给你的篇幅，它也重点主题跟那没关系，它主要是看别的内容。所以我就一直在想什么时候会有一部剧重点就放在这部分内容上，所以后来就遇到了警察荣誉。在拍摄去蓝天雅舍做卧底的戏时，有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吗？这段其实就那么回事，大家就是拍一些氛围嘛，就是拍一些氛围嘛，氛围嘛。可你的积极性很高啊。其实最逗的是后来我们回去开大会，我说这个蓝天雅舍保护伞，我们所长就是说那你写给我。然后我们拍那条的时候，因为剧本里也没说我写了个什么呀，我在上面想了想，我们上面写了一个丁黑，然后就递给他了，然后他居然忍住了，但是杀青了之后我们都不行了，就是因为特别严肃的说你把那名字写下来，我一定丁黑。如果让你给八里和四子的其他三位分别想一个称号的话，你会起什么呢？杨树就是树博士，夏杰，八里河一枝花，赵继伟，生活小帮手。那我私下他们分别是：开开就是好好先生，白鹿是跺脚女王，然后鹿是这个老地道了，就是你看南城。平时剧组的氛围怎么样呀？挺好的，大家在青岛那会儿是也挺舒服的，吃吃喝喝，去吃青岛的小烧烤，喝啤酒。我觉得就是一戏一命，就是我特别喜欢角色关系照进现实的一面，就是我们这几组师徒的关系，在戏外也经常会在一块交流，然后还有这四个年轻人在一起的状态。所以前后印象反差最大的是谁啊？反差最大的应该是曹鹿同学，因为他赵继伟老演的跟那个瘦细胞似的，但是一脱衣服男的肌肉男。你对观众看完这部剧之后的反馈有什么期许吗？我觉得是肯定是内心深处是有期许的，因为这部戏它的主题很大，每个人眼中有每个人的理解，还有就是说社会面的不了解警察工作的人，他们看的时候会不会更了解一些，或者是亲属有从事警察这份职业的，他们看了之后会不会认可这部剧讲出了他们的生活。我觉得能做到这个就很让人开心了。请问摄影张师傅最近有更新菜谱吗？嗯，这肯定一直在更新的。大家最拿手的
的菜是什么呀？太多了。粉丝一直在问百香果柠檬虾的做法。那都忘了，那是前年的菜了。你想都想得出来吗？动动脑筋。最近购买最开心的物品是什么？买了一个头盔，特别帅。是最近微博照片的那个吗？照片也是我旧的，对，我买了，还买了个新的，旧的我也喜欢。能透露下颜色吗？咖啡色。如果路人认错的话，你希望他把你认成谁呢？就是我这样的，我如果被路人认错的话，我就希望我被他认成那个他欠钱的那个人。他说：“哎哥，我就是还您钱，上周借我的，谢谢。”认成李大为，认成任何一个我的角色都挺开心的。早期用过最中二的网名是什么？再次设计生产嗜血修道士。最近看到粉丝最有趣的评论是什么？就是什么机场就嘲笑我什么又找不着路了什么之类的。哎呀，有趣的忘了，太多了，太有才了。你朋友圈最有趣的艺人是谁呀？朋友圈大家都是三天可见，我基本不看别人朋友圈，我只有自己发了朋友圈之后粉丝欣赏，真有意思。这样吗？可能是经过反复欣赏之后才没忍住发的微博。说出三个最近冲浪学到的新网络用词或者新梗吧。我现在会唱废话版的七里香了。窗外的麻雀在窗外不在窗内，你说这一句很有一句的感觉。还有以父之名，仁慈的父十分仁慈，不仁慈就不是父。好，那算你一个，还有两个不知道。那我考你几个啊？油麦你知道什么意思吗？油麦是有才的意思。油麦的谐音是幽默的意思。你有点油麦啊！扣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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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一条，哥哥长到我的心巴上了。心巴是什么意思？哥哥长到我的心巴上了，我不知道，我只会心疼嘎嘎。心巴是上巴的延伸词，就是心脏的意思。心巴哦，长到我的心巴上了。最后一个早 C 晚 A 是什么意思？年纪大，早 C 晚 A 什么意思？早上靠喝咖啡，晚上靠喝酒，用来形容现在年轻人的现状。哦，早 C 晚 A 啊，这个梗挺好，这个梗我很喜欢，学到。如何每周三准时 get 神剧亮的最新节目呢？打开爱奇艺 APP 搜索“神剧亮了”官方，一键订阅，或扫描二维码关注爱奇艺电视剧微博、微信公众号，掌握最新剧透，追剧不再 lay back。爱奇艺。